盐、糖、八角、茴香、肉蔻，那都是基础操作。四川的大红袍花椒是店主附赠的惊喜体验，蜂蜜则是负责定调，提鲜提亮，更保证了口感细腻。我们家这鸡翅选的是 M 号的鸡翅，这种鸡翅腌起来它也比较容易入味儿。鸡翅腌制的话，需要腌制12个小时以上。如果腌制时间短的话，达不到最佳的这种味道。腌料吧，各家都有各家的秘方，但手艺才能让烧烤功夫见真章。